欢迎收听希望听新闻，我是慧文。首先为你送上内容提要。2023全球自由度报告，中国继续列最不自由国家，光刻胶断供，中共战狼又搞祸，白宫淡定，美情报总局犀利回应，两会看点，今年好不一样，这句话成各国记者碰面问候语。赶尽杀绝，李卓人妻子被捕。下面请听详细内容。2023全球自由度报告，中国继续列最不自由国家。在3月9号，美国非政府组织自由之家发布2023年全球自由度报告，中共治下的中国排名继续垫底，仍然是最不自由国家之一，而且是連續50年都排在不自由之列的極少數國家之一。據新唐人報導，報告指在2023年，各國公民政治權利和公民自由連續第17年倒退，在全球57個最不自由的國家中，中國在政治權利和公民自由方面排名幾乎絕對墊底，总计得分只得9分，和朝鲜、中非等15个国家被列为最差中的最差。报告说，在过去50年，有12个国家历次都被评为不自由国家，共产党专制的中国是其中之一。报告说，中共政权仍是世界上最严重的践踏政治权利和公民自由的政府之一，批评中共的人士会受严厉惩罚。去年中国公民走上街头抗议政府严厉的清零政策，导致很多限制性措施被突然取消，但抗议者一直遭到当局的监视、虐待、审讯和恐吓。报告说，任何国家都比不上中共对公民的监控规模和复杂程度。在中国，居民的活动受摄像头、网格管理器和自动系统侵入式监控。中国私营网络平台必须审查禁止清单，并向当局通报批评中共的用户。那些被认定为持不同政见的人士会被迫失踪和遭受酷刑。自由之家年度报告撰写人之一郭罗霍夫斯卡亚话俾自由亚洲知，中共对公民自由和政治权利的侵犯广泛存在，不幸的是现在的趋势还在持续恶化。自由之家报告针对全球195个国家和15个地区2022年的政治权利和公民自由状况进行评估，和往年一样，报告共有25项指标，每项满分4分，其中政治权利项目满分40分，公民自由项目满分60分，总分最高100分。今年的报告是自由之家第50次年度报告，在1973年发布首次报告那时，全球148个国家中只得44个被评为自由，今年195个国家中则有84个是自由。报告还提到中共对新疆、西藏和内蒙古少数民族迫害，包括中共对新疆维族人实行文化迫害，强迫维吾尔族儿童在远离家人的地方上寄宿学校，接受纯普通话教育和灌输，以及在西藏强行迁移安置少数民族到其他地方定居。自由之家报告将西藏和香港作为单独地区，对他们自由状况分别作评估，当中西藏得分只是得1分，是全球最低，香港得分有42分，比去年的43分进一步下滑，当中政治权利得10分，公民自由则有32分，比去年又降1分，继续被列为部分自由。报告还显示，台湾今年和去年相同，仍然有94分，当中政治权利有38分，公民自由56分，持续被列入自由国家和地区之列。不过其中在亚洲的排名从第二名降为第四名，落后于纽西兰、日本和澳洲。
報告說，儘管民主化進程近年來放緩並遭遇挫折，但包括中國、伊朗和古巴在內的世界各地普通民眾依然繼續捍衛自身權利，反對專制主義。報告特別提到，儘管可能受到嚴厲懲罰，但是在2022年6月到9月間，中國公民仍參與了638次示威和類似的抗議活動，比如去年的四通橋事件和白紙運動。報告還說，爭取民主的鬥爭可能正是接近一個轉折點。在去年，政治權利和公民自由全面改善和下滑的國家分別是34個和35個，是有史以來數量差距最少的一年。報告最後說，最重要的是50年的自由報告表明，自由是普世的追求。自由之家成立于1941年10月31号，是一间总部位于美国华盛顿哥伦比亚特区的非营利机构，主要从事民主、政治自由和人权方面研究和倡议。光刻胶断供，3月8号据业内消息说，某日是光刻胶大厂对中国一间存储晶圆公司实施了光刻胶断供。当日在市场方面，午后光刻胶板块移动拉升，容大感光20cm 涨停，同一股份金力泰涨超过 13%， 南大光电涨超过 9%， 强力新材、苏大维格、晶方科技等涨约 6%，广信材料、上海新阳涨约 5%。 容大感光接受机构调研嗰阵话，公司的干膜光刻胶、显示用光刻胶、半导体光刻胶等产品以面向市场实现批量销售，当中部分产品已进入核心客户供应链体系。光刻胶又名光致矿石剂，它是一种在紫外光等光照或辐射下溶解到会发生变化的薄膜材料。光刻胶品类繁多，在晶圆制造工艺有 40% 至 50% 的时间是在光刻过程中，这个过程不单只需要光刻机，还要在直片上涂一层光刻胶。光刻胶的质量决定光刻精度，你就算有最好的极紫外光 EUV 光刻机，没有好的光刻胶，你的光刻精度还是不得。可以说光刻胶直接影响集成电路的性能、成品率和可靠性，由此可见光刻胶在晶圆制造过程的重要性。但光刻胶这么重要的材料却被日本紧紧捻住喉咙，目前五大厂商就占据全球光刻胶市场 87% 份额，行业集中度高，当中日本 JSR、 东京映化、日本信越和富士电子材料市占率加和达 72%。 而高解析度的 KRF 和 ARF 光刻胶核心技术亦基本被日本和美国企业垄断，产品绝大多数出自日本和美国市场，比如陶氏化学、JSR 株式会社、信越化学、东京映化工业、Fujifilm 和韩国东进等企业。整个光刻胶市场格局来看，日本是光刻胶行业的巨头集中营，亦是光刻胶的垄断国。中共战狼又搞祸，白宫淡定，美情报总局犀利回应。针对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的指责和中共外长秦刚关于美中关系战狼式的最新攻击说辞，美国白宫和国家情报总局在7号和8号相继作出回应。白宫回应相当淡定，重申美国认为美中关系是竞争不是冲突，美国会致力于美中双边关系不变，但会捍卫美国利益，亦不会对中共当局单方面改变台海现状置若罔闻。同时白宫仲面里藏针地进行反击，
支持同立陶宛深化经济关系，力撑该国反抗北京政权的胁迫。美国国家情报总局局长海恩斯不单止直接将中共指认为是对美国最重大的威胁，还揭示北京当局虽然咆哮凶狠，但他还是想同美国保持稳定的关系。在8号，美国参议院情报委员会公布美国情报界年度评估报告的开场白中，海恩斯直言不讳说，中共当局最近的一系列言行和行动暴露出他对美国国家安全是最大威胁。他说，简而言之，中共代表着对美国国家安全和全球领导地位的首要和最大威胁。他的情报、具体野心和能力令他成为我们最严重和最重大的情报竞争对手。对于最近获得第三个五年任期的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今个礼拜攻击美国的言论，海恩斯将他归类为至今为止我们从他那里看到最公开和最直接的指责，又指中共当局内部局势非常恶劣，因此想要祸水东引，卸获美国。海恩斯说，这个可能反映出北京对经济增长、对中国和美国关系的悲观情绪，以及习近平对中国国内经济发展轨迹和本土技术创新挑战的日益担忧。他现在将这些挑战归咎于美国。美国国家情报总局局长随即向美国国会披露中共的底细，说尽管有更多公开和直接的攻击言论，但情报界评估北京当局仍然认为通过防止紧张局势升级和保持和美国关系的稳定，他才会受益最大。他解释说，随着中共和俄罗斯的战略竞争加剧，未来几年至关重要，特别是世界将如何演变，和威权主义的兴起是否可以被压制和逆转。中共在世界范围内在经济、技术、政治和军事上日益挑战美国，这些依然是我们无与伦比的优先事项。中共或习近平主席领导下的中共将继续努力实现习近平的愿景，成为东亚的头号大国、世界舞台上的大国，并且通过协调使用整个政府工具去展示实力，压迫邻国默许他的偏好，包括他在该地区的陆地、海洋和领空的主张，以及对台湾的主权主张。海恩斯仲点名，中共越来越相信他仅有的手段是蚕食美国的实力和影响力。两会看点，今年好不一样，这句话成为各国记者碰面问候语。尽管中共在去年12月就取消了严苛的清零封控措施，人们进出公众场所不再验证健康码，但时隔三个月后，想进入中共两会现场采访的记者仍然受制于疫情管控措施，尤其是外媒记者受限更甚，进退两难，以至于有记者感慨说，再回不到以前了。据中央社在3月9号报道，记者要进入中共两会采访要经过多道手续，除了和疫情之前相同的报名手续外，还要经过所谓的抽签，等待工作人员通知是否中签，住入隔离酒店隔离、核酸检测等步骤后，先可以进入会议或记者会采访。如果其中任何一个步骤没有通过，记者们就失去这次采访机会，以至于中共两会开幕近一个礼拜以来，你来第几次成了各国记者碰面的问候语。这个不是只参加过几次两会采访，而是这次两会的各项议程和记者会获准入场几多次。而在疫情前，记者们只是要申请记者证后就能入场采访，没想到中共取消疫情管控后，
依然对记者延续了疫情中的全新采访规范。一名来自新加坡的记者告诉中央社记者知，这个是他久违三年再度来到中国采访两会。原本以为采访可以好像以前那样说来就来说走就走，没想到整个采访流程已经变得很不一样。两会开幕至今一个礼拜，他只收到一次获准入场采访的通知。一名驻中的日籍记者告诉中央社记者知，他得到两次采访许可，他和其他同事亦有获准到不同的场合采访。虽然从团队来讲，大致上会议都参加到，只是有这样的不确定性，让采访工作的规划、人力配置必须重新调整。据称，今次两会有过千名来采访的外国记者，他们千里迢迢去到北京。然而过去近一个礼拜以来只是获准参加一次会议，这个让外媒记者感到相当受挫，甚至考虑提早返抵。来到北京采访会议，结果只是可以在饭店里面看北京会议的直播，这个确实是件奇怪的事。今次两会采访记者的遭遇，中央社记者无奈感慨话，虽然中国已完全解除疫情管控，国境亦已开放，但在疫情期间不断演练的全新采访规范，或许是一回生两回熟，即使解封都翻唔转头了。赶尽杀绝，李卓人妻子被捕。香港前支联会主席、前职工盟秘书长李卓人妻子邓燕娥在9号中午12点左右在赤柱监狱外被国安处人员拘捕带走。消息说邓燕娥被控涉嫌触犯港区国安法、勾结境外势力、危害国家安全等罪名。邓燕娥9号朝早在赤柱监狱探望丈夫李卓人后，在监狱外被带走至赤柱警署，下午4点左右，邓燕娥又被警员带往美孚新村一个单位调查，在傍晚6点左右离开。据报，邓燕娥在前年9月离港赴英，日前返港后，日日都有去到赤柱监狱探望月初不小心跌至手部轻微骨折的丈夫李卓人。身兼前支联会主席的李卓人目前因被指控涉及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被还押，他和邓燕娥既是伴侣亦是公运战友，两人同刘千石、司徒华等人在90年代成立职工盟，之后邓燕娥曾出任总干事一职。2021年李卓人首次因社运被判入狱，邓燕娥接受已停运的众新闻访问，说两人无怨无悔。同李卓人、邓燕娥熟络的时事评论员桑普对自由亚洲说，两人从来不以推翻中华人民共和国作为他们职责，他们所要做的只是争取工人权益和民主中国。国安处冤枉他颠覆国家政权，又说他危害国家安全，显示当局在国安法下针对民主派和公运中的重要人物的打压是越演越烈，而且会赶尽杀绝。香港监察亦就邓燕娥被捕谴责当局肆意打压人权，促请废除国安法。香港监察政策及倡议总监三谷文说，邓燕娥在国际妇女节翌日被捕，这个清楚提醒我们，港共政权对倡议劳工、公民和政治权利的人毫不尊重。他还批评警方国安处在预算过高和香港亲北京媒体鼓动下继续打压人权，永无休止展开搜捕、散播恐惧。他呼吁英国政府和其他志同道合的政府要求释放邓燕娥，亦促请港府尊重工会权利，并听取联合国的意见，废除国安法。新闻播放完毕，多谢大家收听。